着汽油桶往自己身上倒。二林纵火自焚亡，一命为。我倒在二楼在哭，我就听到，伊就还佫听到阮先生的阿姨，紧落来看，迄规个客厅就讲，规个拢火啊，我都袂当出来嘛，袂当过啊，我怎啊紧化阮囝。遇到这款邻居真的很可怕。十号清晨六点多，67岁李姓阿伯拿着油漆桶冲进郑姓邻居家泼汽油，最后玉石俱焚。而导火线竟只是为了停车纠纷，两家两子已结亲年，之前就曾泼尿互殴，当街干掉，还因此对簿公堂。郑姓邻居求偿120万，让李姓阿伯心生不满。用打火机点燃，造成那个郑姓住户全身着火，引燃着火逃跑到空地，就再转入郑姓住户家，再引燃他住家前之前喷洒的汽油，引燃之后汽油往深藏道自焚。他害对方92%2到3度烧烫伤，自己更高达98%2到3度烧烫伤。李姓老翁急救后不治，邻居则插管命危。动新闻台中报道。